即使不是因为眼下反复的疫情，我们也从很早就开始感慨年味儿淡了。到底哪里淡了呢？仔细想想，好像是因为生活变得越来越好了。以前只有过年才能买到的糖果、零食、新衣服、新鞋子，如今已经变得唾手可得。很多传统习俗逐渐消失的同时，过去20年里在春节期间陪伴了大多数家庭的徐福记也正悄悄地淡出人们的视野。从曾经的行业第一到如今风光不再的徐氏弃子，徐福记经历了什么？对于现在的台湾人来说，这家公司可能会比较陌生。徐福记的前身是台湾徐记食品，由徐普、徐成、徐汉、徐耿四兄弟共同创立。他们成长于台湾眷村，从20世纪70年代开始走街串巷卖糖果，但到了80年代末，岛内原材料价格居高不下，人工成本上涨，再加上台湾泡沫经济不断发酵，导致徐记糖果的利润越来越低。在1992年，邓小平总书记发表南巡讲话后，台资企业由80年代中期对广东的试探性投资进入快速涌入阶段，一大批劳动密集型产业将工厂开在了中国南部沿海，其中就包括1992年前往广东东莞建立糖果代工厂的徐氏兄弟。起初他们的业务是简单的贴牌代工出口海外，但随着中国老百姓消费水平的提升，徐氏兄弟决定抢占此前几乎为空白的糖果市场，于1994年正式注册了徐福记这一商标。在那个物资相对匮乏的年代，徐福记在春节期间一次性推出了30多种不同口味的新年糖果，让自己的品牌和春节画上了等号。1997年，徐福记的销售额突破1亿人民币，奠定了自己在业内的龙头地位。面对市场上跟风的假货，徐福记率先开启专柜销售，将线下渠道从批发市场转移到超市，统一了全国售价。同年，新加坡惠亚集团和许氏兄弟共同成立了 BVI 徐福记控股有限公司，前者占25%的股份。当时许氏兄弟和惠亚集团合作的目的是希望后者能给相对传统的糖点行业带来不一样的经营思维。自1998年开始，徐福记的销售额和占有率在糖果市场稳坐第一位，这种统治力一直持续到2012年。在此期间，对徐福记来说发生了2件大事。2006年，在中国境内拥有13000个零售点，年生产力达到176000吨的徐福记在新加坡上市，成为旺旺之后第二家在新加坡上市的中国食品大厂。但仅仅5年后，市值达到26美元的徐福记陷入了将被当时全球最大食品制造商雀巢收购的传闻。2010年，徐福记的营收和利润分别为43.1亿和6.002亿，同比增长14%和31%，是中国糖点企业中的第一名。虽然一切看起来都处于上升期，但对徐福记和徐氏兄弟来说，依然有着不为人知的困难。比如徐福记的产品 99% 都卖给了中国人，迟迟没有打开想要进军的国际市场。而且在国内市场，即使排名第一，徐福记的市场份额仍只有 3.9%， 竞争太大。作为传统行业，尤其是糖点生意，很难吸引到高学历的优秀人才，这导致公司在产品研发力上很难和国际食品巨头相提并论。要知道，雀巢在2007年的研发投入为19亿瑞郎，相当于净利润的18%。因此，联手雀巢，并非是后者想要利用徐福记分销网络进入中国糖点市场的一厢情愿。为了保住自己的地位，徐福记也需要更多的研发资金来扩充自己的产品线，尤其是中高端产品。2011年7月，徐福记发布公告，雀巢将以17亿美元的价格取得徐福记60%的股份。12月，5年时间，市值扩大了5倍的徐福记从新加坡悄然退市。关于徐氏兄弟为什么会接受这次收购，为什么会将自己的金字招牌拱手让给雀巢，除了我们上面提到过的原因，还和另一件徐福记不愿提及的往事有关。2008年11月21日，广州中级人民法院作出一纸判决，被告东莞徐记公司逃避海关监管，以伪报品名和低保价格走私货物入境，偷逃应缴税额，其行为构成走私普通货物罪。身为该公司协理的徐耿锒铛入狱。东莞徐记公司负责的是给徐福记进口原材料，为此徐耿找到的中间人是中国本土贸易商珠海和顺兴公司。这家公司背靠海关背景，俗称上面有人，在交易中为徐福记做了手脚。所以也有台湾媒体称说，徐氏兄弟将股权卖给雀巢，根本不是为了获得研发资金做百年老字号，而是怕此前尝了太多甜头，日后东窗事发逃不了干系。
政策和大环境上的改变让徐氏兄弟萌生了退居幕后坐享其成的念头。但强强联合之后，徐福记真的离百年老店的目标越来越近了吗？答案显然是否定的。2012年春节临近前，徐福记沙琪玛的配料中被发现了使用明确禁止添加的抗氧化剂 TBHQ。 虽然徐福记坚称自己没有违规操作，但各地超市都将该商品下架，某些新闻的标题甚至直接写着过年还买不买徐福记，让后者在收购后的第一年就遭遇了重创。2013年，徐福记内部食堂爆出食品安全问题，员工集体食物中毒，对消费者和员工的健康视而不见，再次把外资徐福记推到了舆论的风口。到2014年时，虽然销售额突破60亿大关，但徐福记的市场份额已从当初的国内第一跌落到第三。此后，雀巢曾想要借助徐福记的销售渠道让旗下的奇巧进入中国市场，但最终成绩仍未达到预期。在全球刮起去糖化的风潮后，人们的消费观念开始改变，坚果取而代之成为当下市场份额最大的零食细分品类。关键是他们的售价比徐福记的糖要来得更贵，这对本来就陷入衰退期的糖果行业造成了猛烈冲击。2014至2017年，我国糖果年产量始终保持在300万吨以上，但呈连续下降趋势。2018年这一数字下降到288万吨，2019年则继续低迷。近年来，徐福记的市场表现仍然没有回升，经营状况连续走下坡路，让雀巢心生退意。2021年年初，雀巢打算出售徐福记的消息开始在坊间流传。自2017年新任 CEO 马克·施奈德上任以来，他一直在对这家瑞士公司复杂的产品线进行洗牌，先后淘汰了美国巧克力品牌、皮肤健康和人寿保险等150多亿美元的业务，如今将要甩手徐福记，似乎也并不是什么让人意外的操作。甚至也有声音表示，这是外资的惯用伎俩，打不过就收购你，把你糟蹋了再提起裤子溜之大吉。尤其是2020年和2021年春节期间，各大超市都受到了疫情的影响。徐福记本来就有很严重的春节依赖症，按照其内部人士的说法，往年春节期间的销售额占全年销售额的近4至5成。虽然徐福记一直试图改变过这种局面，但从未成功。这导致如果春节期间都守不住市场，那么徐福记全年的业绩必将以惨淡收场。徐福记的品牌形象太老了，人们一想起他就想起曾志伟那张老脸，就想到超市大卖场，一二十年了几乎从未变过。徐福记不是没有过挣扎，曾在百事可乐、马氏、蚂蚁金服担任过要职的苏强出任徐福记新任总裁之后，他决定让公司年轻化，然后在2019年签下了代言人赵丽颖。或许是觉得还不够年轻，他们又在2020年请来了欧阳娜娜。产品上，徐福记推出了多种不只适用于春节期间的新品礼盒。在万物皆可联名的时代，甭管两个行业隔着多少座山，只要有钱可赚、有利可图，什么国潮螺蛳粉、六神鸡尾酒，听着多么让人头皮发麻的东西，都有人愿意买单。在接连和宝可梦、泡泡玛特推出联名礼盒后，如今进军坚果市场的徐福记正试图让消费者们想起春节期间曾被他牢牢支配的恐惧。可这一切努力似乎并不能让徐福记瞬间出圈，他曾经靠一年推出30多种糖果抢占了市场，现在也因为产品创新跟不上消费升级而苦苦挣扎。曾经很难懂中国消费者的徐氏兄弟，如今住在台北的8亿豪宅，早已失去了对徐福记的掌控力，而背后的大佬雀巢似乎也有了别的打算。不知在这个春节过后，徐福记是否又要再次卖身了呢？最后，祝大家新年快乐！